注意看，川西手持一根香烟，缓缓朝着一个泥洞伸去。他轻轻晃动手中的烟，眨眼间，一条黄鳝竟从洞中探出脑袋，一口含住香烟，使劲往洞里拖。这黄鳝也太胆大妄为了！为了抓住这条奇特的黄鳝，川西眼疾手快，抄起铲子，迅速将洞口的泥铲掉。随着泥土被一点点敞开，黄鳝的身影逐渐显现。谁能想到，香烟不仅有害健康，竟还能用来钓黄鳝？这般独特的捕鱼方式，真是让人开了眼界。紧接着，川西直接把手指伸进洞中。此时的黄鳝或许是被香烟迷了心智，死死咬住川西的手指。川西顺势用力一拉，成功将黄鳝拖了出来。